可以无性繁殖，一个变两个，两个变四个，四个变八个。如果你不管它的话，它可以无限的繁殖下去，比母猪还要高产呢。由于现在经济有限，只能靠火男和冰莹拉扯，拖延时间，利用电磁它缓慢的输出，把它们给耗死。第十波重头戏来了，地狱犬。虽然只是一个小怪，但是它拥有 boss 一样的血量和 boss 一样的高护甲，而且它的攻击还是范围伤害，这个时候出现绝对是碾压一切的存在。而且更恐怖的是，这玩意还不止一只，下一波从右边又来了一只，好不容易才解决掉一只，但另一只实在干不动了呀。朋友再见吧，再见吧，再见吧。所以呢，我换了一种策略，我不造冰营了，我把冰营全改造成土元素塔。首先，土元素的血够多，能撑更多的时间。其次，土元素塔还能攻击，而且是魔法伤害，完克地狱犬。这一波虽然是下了，但我没想到的是，问题居然出在下一波里。这波怪里有好几个胖子，一个胖子就是2500的血，单体伤害根本就不够啊。最终还是放走了一只，扣了两滴血，但是不影响咱的三星评价，就这么凑合过吧。之后补出了更多的狙击塔，完全不给这些胖子机会。第十六波 boss 战，据资料介绍，这个 boss 有高达11000多的血，但是他没有护甲，相当于裸奔，这打起来简直不要太爽。他有两种攻击方式，一种是用脚踩的，这伤害太刮痧了，完全不够看的好吗？但是他改用头的话，那就是秒杀一切的存在啊。那么就等于说，我这条路对他是完全没有设防的，根本挡不住啊。那就看看是他先走到终点，还是他先。